You don't have to do anything. I still want your love. You don't have to be anything. Just your love is enough. 今天是很特别的一天，是我们故事里面最美好的开始。当遇到对的人的时候，我就感到并不孤单，觉得有了对方就有勇气去面对未来的挑战。And you don't have to be anyone. 和你相处那么久，就让我觉得很自然。我跟你没有无话不说，没有这种。你的善良，你的爱心，你对我的包容，仿佛就是一位天使在我面前。谢谢你选择了我与你相伴，相信我，接下来每一天我都会握着你的手，永远不放。我爱你。亲爱的老公，缘分真的很奇妙。我朋友都说我去一趟澳洲就赚了一个老公，好像真的是这样。我们两个只是没有什么交集的同事，然后莫名其妙在一次聚会里就聊起来。那时的我半夜还偷偷爬墙出去跟你约会，然后我们就这样开始交往了。中间我们一起工作，一起旅游，然后跟你相处的那段时光就是我最放松最开心的日子。然后我喜欢你的稳重，有肩膀，常常让我有被照顾的感觉，然后处理事情的话也很有条理，陪伴我的时候又可以很幼稚。你的很细心，然后也很贴心。我的脾气一直以来都不好，自从遇到了你，好像很多事情都没有生气的理由，然后你也会很真诚地安抚我，解决我的情绪，一点也不敷衍。那久而久之，我也改掉了我的坏脾气。有人说怎样才是对的人，我想遇到了就知道。至少到目前为止，结婚已经3年多，快4年了，我都是这么认为的，也依然觉得你没有什么缺点，就是完美老公。然后未来充满挑战的日子里，我们就手牵手一起走，我爱你。
你要好好对他。